Hello, everybody. My name is Fiona. Welcome to my class. 大家好，我的名字叫做 Fiona， 欢迎来到233网校，欢迎来到 Fiona 的课堂。Welcome to Fiona's class. OK, Fiona 就是我的名字，非常高兴见到大家。那接下来呢， Fiona 会陪伴大家一起学习人教版英语二年级下册的内容。不过咱们在学习之前呢，首先必须得了解一下咱们整本书的一个内容到底是哪一些呢？啊，好的，请大家看到整本书的一个目录。在看之前呢， Fiona 要介绍到两个单词，那就是 Unit and Revision。Unit, it means 单元，单元 ,Unit 1, 第一单元。Revision 就是说复习或者说总结。所以现在大家来一起数一数，整本书有多少个单元呢？ 1, 2, 3, 4, 5, 6, 总共是有六个单元，并且呀，咱们发现每三个单元后面会有一个 revision, 会有一个总结，会有一个其中的一个总结以及期末的一个总结。这个就是咱们整本书的一个内容。不过咱们在学习整本书的过程中呢， Fiona 给大家还带来了福利，请大家看到屏幕的左方，那就是 letter name 和 letter sound 的学习。什么是 letter name 呢？letter name 就是咱们平常所说的字母的发音，比如说A, B, C, D 这些就是 letter name。 第二个 letter sound。 咱们知道呢，字母是可以组成单词的，那么 letter sound 就是字母在单词里面的发音。举个例子，看到这个单词是有四个字母组成， B, O, O, K, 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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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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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
字母的 letter sound， B 字母在单词里面的发音啊。好的，那么咱们在整本书的学习过程中呢，会贯穿到 letter name 和 letter sound 的学习。好啦，大家呢已经对整本书的一个学习内容有所了解了。不过菲亚娜还有一个好消息要告诉大家，那就是大家在学习的过程中可不是孤孤单单的，有这么多的学习小伙伴们在陪伴着大家一起学习呢。那接下来咱们一起来认识一下他们吧。先从左边开始。首先是一位有着黄色长发的一位小美女，她的名字叫做 Angel。Angel， Angel， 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 Angel 小朋友他好像有一个跟其他小朋友不一样的特征呢？那就是他的那个肩膀上有一对什么呀？有一对翅膀，这个也是跟他的名字相关的。Angel 有天使的意思，有天使的意思，所以说呢，小天使背上长了一对翅膀。OK， 好。接下来是来到两位活泼可爱的男生，好像是在一起跳着舞，对不对？左边这位叫做 Bill， 那么和 Bill 一起跳着舞的这位黑人小朋友，他的名字比较容易 Andy， 和咱们的 Angel 第一个字母 A 的发音是一样的。Andy， OK， 好了，这三位小朋友咱们已经认识他了，咱们接着往下走吧。往下走的两位小朋友呢，他们的名字呀，非常好记，因为就是咱们的汉语拼音拼出来的。看到这位可爱的小美女，瑶瑶，然后呢是这位帅气的男生，冰冰，非常好记，对不对？因为就是咱们的汉语拼音拼出来的。
好了，咱们说到说这两位小朋友呢，他们的名字很好记。下面一位美女她就有意见了，凭什么说他们俩的名字好记，不说到我呢？哎，那就是这位李李，李李小朋友，看一下她的名字哈，其实也是相当好拼的，L I L Y Y E，L I L，Lily，Lily，OK，好。那咱们已经介绍到了六位学习小伙伴，接下来咱们桌椅小朋友呢，他就有点不太开心了哈，怎么还不轮到我呢？快点呀！好，咱们赶紧跟他打一下招呼吧。Hello, Jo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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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O O O, J O J, Y Y Y, E E E，和咱们这个 Lily 的 Y 发音都是 E，Joy。Joy，大家有没有发现 Joy 好像特别的开心啊？这个呢也是跟他的名字相关的。Joy，我估计是他的爸爸妈妈特别的疼爱他，所以说呢给他取了一个名字 Joy，有高兴、开心的意思。好了，咱们总共介绍了多少位小朋友啊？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哦，已经介绍到了七位了。然后呢，咱们看到一个非常可爱的小动物，请把眼神移到这边来。It is a lovely dog，哎，是个小狗狗哈，非常的可爱。它的名字呢，哎，非常幸运，因为它的名字就是幸运的这样一个意思。哎，一起来读一下，lucky，lucky，lucky，u u u，u u u，a a a，l a la。Y Y Y，同样的，之前都有讲过 Y 的发音，还记得吗？E，Lily，Joy，所以 Y 的发音是 E，Here，Lucky，Lucky，Lucky，OK，好啦，这是一些小伙伴们的介绍，接下来给大家介绍到一个大伙伴，那就是咱们的老师吴老师，Miss 吴。Miss 吴，Miss 吴，在这里菲安娜就有疑问了，咱们平常说老师不是说 teacher 吗？在这里为什么要称呼她为 Miss 呢？在这里菲安娜跟大家讲一下，咱们英语中和中文中呢，称呼老师呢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咱们看到咱们的语文老师会称呼她为。王老师，李老师，某某某某老师，但是在英文里面呢，咱们对老师有三种称呼，有三种称呼。第一种就是咱们刚刚有介绍到的 Miss，Miss，Miss，前提呀，她必须是一位女老师，并且呀，还是一位未婚的女老师哟，Miss。第二个呢是 Mrs. 看到夫人呢，咱们也知道她肯定是位女老师了，不过她是已经结婚了的。OK，好，第三个是咱们的男老师，对咱们男老师的称呼呢，就是 Mr. OK，好，假设哈，咱们有位女老师姓吴，并且是未婚的一位女老师哦，咱们会称呼她为 Miss 吴，比如说这位，对不对？第二位呢，咱们呢，这位女老师呢也是姓吴，但是呢，她是已婚的女老师哦，所以咱们还是应该称呼她为 Mrs. 吴吗？No，咱们应该在 Mrs. 后面加她丈夫的姓，假设她的丈夫姓杨，一定要称呼她为 Mrs. 杨。好，Mr. 的话呢，直接在 Mr. 后面加老师的姓就 OK 了。好的，这个就是咱们对学习小伙伴的一个介绍哈，大家对他们都已经认识了吗？菲安娜最后将三位最重要的名字再做一个总结，请大家再记一下。Angel，Angel 有天使的意思，请大家记住。Joy，Joy 有开心、高兴的意思。最后一个 Lucky，Lucky 有幸运的这样一个意思。OK，好啦，好，现在大家对咱们整本书的一个学习内容以及学习小伙伴都有了一个较好的认识。接下来咱们来到新课的学习，首先是咱们的 Unit One，Unit One 第一单元。第一单元咱们要学习什么呀
Playtime，这个单词稍微有点长，咱们把它分成两个部分来记。Play，play 就是玩耍这个意思。Time，时间。Time，playtime。那么玩耍的时间，那不就是说咱们的娱乐时间、游戏时间吗？OK， 好，这个就是咱们第一单元主要要讲到的内容 ，playtime。接下来来到第一单元第一课的学习 ，lesson one。好 ，Fiona 在之前呢有跟大家讲过 ，Fiona 在跟大家一起学习的过程中，会给大家带来福利的，也就是咱们字母的学习。今天呢咱们在 Unit 1 Lesson 1会有四个字母的任务哦。请大家一起来看一下。首先呢当然是咱们的 Letter Name， 第一个字母的 Letter Name 是 A， 相信这个字母大家都不陌生，对不对？是咱们26个字母的第一个字母 A。 那么 A 字母它在单词里面的发音，它的 Letter Sound 会是什么呢？在这里 Fiona 给大家举了两个例子。第一个 Apple A 字母就有咱们 A 的发音。比如说咱们之前有见过好几个小朋友的名字中间都有 A 字母，他们的这个 A 字母呢发音都是 A， 比如说 Andy， 对不对？ OK， 好，接下来呢是咱们的 AAA make OK， 所以说呢字母 A 就会有两个 letter sound， 第一个是 A， 第二个是字母本身的发音 A， 请大家记住。好，接下来第二个字母是咱们的 letter B B 字母的 letter name 大家都特别的熟悉，但是它在单词里面的发音，它的 letter sound 会是什么呢？ bad OK， 相当简单。接下来第三个字母已经迫不及待的和咱们大家一起打招呼了哈，看一下第三个字母会是什么呢？ C C 字母它的 letter sound C Cat OK， 也是比较简单的。最后一个是咱们的 D 字母 D OK， D 字母的发音呢在字母里面，在单词里面的发音呢也是比较简单的。 Dog OK， 好的，现在咱们把这四个字母的 letter name 和 letter sound 再来回顾一下。 AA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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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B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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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CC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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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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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好的，这个就是咱们这节课的字母的任务哈，只有四个字母哦，相信大家已经掌握得很不错了。但是大家在已经学会他们发音的同时，还是得掌握一下他们的写法的啊。Fiona 在这边呢，给了大家一个模板，大家来看一下。大家一定要注意的是，咱们英语的这个格子呢是有三横排，对不对？那么 A 的大写字母呢占的是第一排和第二排，那么 A 的小写字母呢占的是第二排，一定不要占错了格子。B 字母呢，两个字母呢都是占的第一排和第二排。大写和小写都是占的第一排和第二排。C 字母呢，大写一二排，小写是第二排，千万不要写到第三横排去了。OK， D 字母呢同样也是大写小写都是第一排和第二排，但是呢这个 D 字母有一个小写D 字母的小写呢有一个地方需要注意，就是它的这个小尾巴一定不要忘记了。
OK， 好的，那么接下来呢，哎，咱们对整堂课呢做一个小结哈，看一下咱们整堂课学习了一个什么内容呢，看大家还能不能够回忆起来。好，第一个就是咱们的 letter name 和 letter sound 的概念。 letter name 就是咱们字母本身的发音，比如说 ABCDEFG。 letter sound 就是咱们字母在单词里面的发音，比如说 AAA,AAA,Apple。 OK， 好，第二点呢就是咱们ABCD 四个字母的本身的发音以及它们在单词里面的发音。咱们现在再来重复一遍，跟 Fiona 一起来。AAA,AAA,AAA,BBB,BBB,CCC,CCC,DDD,DDD。OK， 好，最后一点，也就是咱们的第三点，是咱们英语中对老师的称呼。嗯，前面是对女老师的称呼 ,Miss,Mrs. 最后一个呢，是对咱们男老师的称呼 ,Mr.,Mr. OK， 好的，课程就结束咯，咱们下次再见 ,See you next time.